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段段。通过前几期的视频，我们对电梯机房的主要部件进行了大致的了解，以及它的工作原理，还有它检验时的要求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将从轿厢开始，去了解一下轿厢以及井道的主要部件，还有它的检验要求。今天我们首先来了解一下电梯轿顶的主要部件以及它的名称。那么首先我们要怎样安全的进入轿顶，这也是有一定的流程。首先通过控制柜打开井道照明，然后将电梯开到自己所在的楼层，进入电梯，给两个相邻的下行信号，然后当电梯开至适当位置，使用三角钥匙打开层门，打开厅门以后，将厅门推至完全打开，然后稍等片刻，观察轿厢有没有移动。如果轿厢没有移动的话，下一步拍下轿厢启停，打至检修状态，然后打开轿顶照明。现在就可以进入轿顶，然后关闭厅门，又完成了一个进入轿顶的一个流程。进入轿顶以后，首先看到的就是一个检修控制箱。检修控制箱离厅门门口不得超于1米距离。这个规定也就是方便为了当我们打开厅门以后，人能够不用进入轿顶，然后去方便操控它的一个机厅开关和检修按钮。然后我们再仔细来看检修控制箱，它上面设置了一个紧急停止按钮、检修控制旋钮，还有一个上行公共键、慢下键，包括所有的按键和开关，它都有一个防止误操作的一个保护，包括这也是按下去，它外面有一个壳，防止误操作，就是在不知情的情况下会碰到这个按钮而造成电梯误动作。然后第一个是紧急停止按钮，紧急停止按钮它必须是一个红色的双稳态开关。在打下紧急停止按钮以后，电梯在任何位置都是不能操作的，它将切断安全回路。然后检修控制按钮，当电梯进入检修控制以后，机房如果也打开了紧急电动运行的话，检修将取代紧急电动运行，机房将无法再进行控制电梯运行。然后就是上行和下行按钮，我们在上行的时候，为了防止误操作，必须上行和公共键同时按，电梯才可以启动。如果单独按一个的话，电梯是无法启动的。下行也是一样，必须按一个下行加公共键进行一个双重的指令，电梯才可以运行。这就是轿顶的一个操作区域。电梯如果以检修速度运行的话，我们的检修速度最大不能超过0.63米。像我们现在的电梯大部分都设置为0.25米检修速度，就是检修速度不能太快。在我们检修箱的两侧，这一侧有一个电源插板，然后带了一个轿顶灯开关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这是一个紧急报警按钮。如果我们在轿顶遇到困难或者是被困轿顶，我们可以通过紧急报警装置去呼叫救援。它这个按下去可以直接呼到值班室来呼叫工作人员来进行协助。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轿顶的四周有一圈黄色的隔离护栏，这是因为在轿顶的作业人员容易发生坠落或者挤压剪切的事故，也会发生重物从轿顶跌落或者砸伤井道里面其他作业人员的事故。所以说，井道壁离轿厢外侧水平方向自由距离超过0.3米时，轿顶就应该装设护栏。这是根据有关研究，成年人侧立宽度大约为0.3米到0.4米，所以当自由距离超过0.3米时，就有可能发生坠落事故，因此需要设立轿顶防护栏杆。还有自由距离大于0.85米时，扶手高度不小于1.1米。轿顶护栏高度标准在设计中考虑了重心的问题，简单的说就是栏杆的高度应该高于人的重心，而人的重心呢一般在腰部，所以当人员站立在栏杆附近，如果发现栏杆比自己的腰部还低，所以就会产生一个恐惧感。因此呢，它这个栏杆的高度都是有一定的标准的，不是随便来设置的。就是一个轿顶的工字梁，它的两端呢是我们的导轨，导轨的两侧呢是一个导靴，导靴上面它是一个油盒，油盒呢就是专门里面有电梯的润滑油，润滑油通过这个棉芯来吸到导轨上面来进行对导轨一个润滑。像这种导轨的话，它就是一个
实心的 T 字形导轨，可以看到它像一个 T 字形，所以这叫 T 字形导轨。它是一个钢制的，这是一个钢丝绳，然后它的一个反绳轮在轿底，它这个轿厢就有4根导轨，然后它的反绳轮也有4个，它的反绳轮全部在轿底。像我们一般普通的客体的话，它反绳轮是在这个位置来牵引钢丝绳，因为它这个是个货体，货体的话它就是吨位比较大，放到轿底的话比较稳定。然后里面的话就是一个对重导轨，V 字形的空心导轨。然后这边呢，这就是2根限速器的钢丝绳。限速器绳从轿厢下来以后，限速器动作了会把绳往上提，这是一个安全线的触发装置。绳往上提的话，它这个会往下打，它打下来以后会打到一个安全钳的电气开关。可以看到这个安全钳的触发开关它已经被打进去了。打进去以后，它的电气开关一动作的话，它的开关也会切断安全回路的一个线路。安全回路线路切断以后，电梯主机断电，它也会进行一个停梯。这边就是一个刚才的安全钳的一个联动轴，过来以后就是一个安全钳的拉杆，通过这边，然后从这边下去下到轿底，然后在我们安全钳动作以后，它会往上提，提起来以后，它就会把轿厢直接卡在这个导轨上面，电梯将无法运行。在我们有些电梯呢，它还配置了一个安全窗功能，就是在轿厢的轿顶开一个窗口，然后作为一个在紧急时刻电梯困人的时候，可以作为逃生通道，方便人员从轿厢里面撤出，或者轿顶的人员通过安全窗可以撤离到轿厢。但是大部分电梯现在的都没有这个功能。然后我找了一台电梯，我们可以了解一下。这就是一个轿厢的安全窗。它设有一个可以手动上锁的装置，能够不用钥匙从轿厢外开启，用规定的3角钥匙从轿厢内开启。我们现在在轿顶，通过这个拉杆可以不用钥匙直接将它拉开。现在我们已经将它拉开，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插件，它就是用来连接这个电气验证开关。电气的验证开关它是接入了安全回路，当安全窗打开以后，它的电气开关会断开，断开以后安全回路也会断开，电梯将不能正常运行。现在我们打开以后，看的就是我们的一个轿厢，而且它的安全窗它只能向轿厢外开启，并且它这里有一个在轿厢内可以通过特定的3角钥匙打开安全窗，正常人用手是无法打开的，并且安全窗的尺寸它都不能小于0.35米乘0.5米，并且安全窗在打开以后不能超出轿厢的边缘以外，这就是对轿厢安全窗的一个要求。这些呢就是对我们轿顶简单的一个介绍。还有一点就是在我们进入轿顶之前，必须先观察好轿顶的布局以及障碍物，首先确定好一个安全的一个藏身区，防止紧急情况的一个发生。再一点呢，就是进轿顶之前，我们必须做好防护措施，比如安全帽必须要佩戴，防止从机房坠落杂物，因为警道的高度一般都是比较高的，如果一个小的东西从机房里面掉下来的话，很可能会是致命的。所以在轿顶作业的话，包括底坑作业，必须佩戴安全帽，对我们自己有一个安全保障。今天的视频我们就先分享到这儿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